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老金，边上是小强。这次从酒泉驱车赶往下一个目的地——万里长城西端的源头，天下第一雄关嘉峪关。他这一天一直在路上奔波，灰头土脸的，人不人鬼不鬼的。从这里开始，我们逐渐就能看到绵延到天际的黄沙与戈壁。今天估计也没有多少时间去各种著名景点，其实出行的很大一部分时间都是在路上。舟车劳顿的他，现在唯一憧憬就是想赶紧找个落脚的地儿，吃饱喝足，美美的睡上一觉。前方的目的地就是嘉峪关了。此时已经到了嘉峪关市里了，现在是晚上的8点钟了。随便找点吃的，小强还是按照简单快捷的惯例，找路边的小吃，能对付就对付，吃饱就行。左手拿着最爱的臭豆腐，右手拿着刚出炉的烤地瓜，也顾不得什么形象不形象的问题，边走边吃。然而这些根本满足不了200多斤的他，又来到了煎饼果子摊位，边吃就边与大姐聊着天，大姐也没好意思正脸跟着他附和。听出来小伙子是从东北过来的，好心的还给加了2个鸡蛋。小强看什么都想吃，这大冷天的，关东煮的摊位还挺热闹，我就特别喜欢关东煮里的萝卜和清汤，看得我是食欲大振。他冷风灌口，配着热气腾腾的关东煮，就直接下肚，冰火2重天呀，胃也是铁造的。第二天清晨，太阳还在懒散的爬升，黄蜂就迫不及待地拍打着车窗，叮嘱着小强要赶紧准备出发了。过了嘉峪关，前往下一个目的地玉门。一个人常年在外奔波的时候，人的大脑就会开始有各种对以前的回味，以及对未来的思索。平静带有一点点忧郁，思路清醒，又会掺杂一些模糊的幻想。人就是在经历各种世间百态后，陡然间在这种孤独的路上，对自己的思考逐渐才变得更加成熟。为什么有的人喜欢去流浪，或者是放下一切，忽然随波逐流自己，就是因为灵魂与身体被各种不情愿的事情束缚挤压，面目全非，遍体鳞伤，感觉自己的灵魂就要跟着消失殆尽。就在某个转折点，忽然爆发，放下一切，走自己想要走的路，找回那些支离破碎的自己。